唐诗三百首，宋孟浩然之广陵，李白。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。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老朋友在西边的黄鹤楼与我告别，在春光明媚的三月，他要去东边的扬州。孤独的帆船渐渐消失在蔚蓝的天空尽头，眼前只有滚滚的长江水向天边奔流。再读一遍，宋孟浩然之广陵，李白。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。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